反龙是全是群体型的，如果没食物没水的话，它们会走在遥远路。如果有一只米字的话，就会那个抉择。那么厉害哦！好，我们来念反龙。我的前肢比后肢短，大多用四肢行走，也能用强壮的后腿直立站立走。那板梁是什么技的？三叠技。叮咚。板梁前肢有五根长短不一的指头，可以弯曲抓握。你在配音吗？拇指前端长有大尖爪，直立时可帮助支撑庞大的身躯。你要不要我念呢？你怎么会半音呢？身体硕大，散热不济，到旱季缺乏食物时，常集体往海边迁徙，必须横越沙漠，忍受着酷热和干渴。你要不要我念呢？若迷路了，就会造成集体死亡。